家律制，高皇严家，哀家开亘古未有之神殿，女儿成龙，大奉宗亲，内侍有宣律师宗亲上殿。遵旨，国太有旨，律师宗亲上殿呐。领旨。皇恩多浩荡，余庆风驰王。臣等见驾，国太千岁。众卿平身。千岁。众卿，臣哀家今日大奉律师宗亲，尔等必须同心协力，福报哀家江山社稷。臣等理当同心协力，福保国泰，江山社稷。这便才是。臣其国泰，别人不足为患，唯有知虚后刘璋，此人足智多谋，不可不防。依你之见，依臣之见，玉帝吕禄有一女儿，生的是十分美貌，不免将她赐配那刘璋，也好在暗中监视于他。此计甚好，宣刘璋上殿。国太有旨，刘璋上殿呐。令少年多学习，平山自英明，暗把吕当恨。女儿参提君，臣知虚后刘璋，叩见国太千岁。平身。千岁。宣臣上殿，有何国事议议论？刘璋儿，哀家自幼以亲生子看待于你，今日哀家
辅佐国太江山社稷。哎，你是我的养子，见了哀家要称皇娘才是。如此，皇娘这便才是。哀家登基，御令君必须亲信之人掌管，肩负我儿为御令君统领，保卫皇城。谢国太。哎，又来了。皇娘，这便才是。啊，玉帝有意与贤妹，生得十分美貌，今此配我儿，可成天生一对矣。这个只许后还不快快谢恩？多谢皇娘。啊，玉帝，臣你就该择一吉日，与他二人完成花枝才是。领旨。退拜。请教回宫。只许后还不快快拜见你的岳父，参见岳父罢了。臣那是且坐赤呆汉，状为孟同人。府中备奏，大家同饮请。不信早起变，吕后谋夺汉江山。万历二公道，有请有请。汉室江山一旦休矣，何出此言呐？此言今有吕后大封吕氏宗亲为王，命刘畅兵发陈高，杀死我兄刘渊，眼看江山难保。我二人私得一计，可以转祸为福，但不知有何了不计。相反，二公
去至淮南，顺说那刘长，叫他直履府汉。好，但愿谋前我。哎，慢着，你先坐下。我说二位千岁，想那刘长性情暴虐，我二人前去顺说是恐难成功啊。以乱公之见也。我愿保举一人，管保一去就成。但不知是哪一位？就是那快车快文通啊。干么是设辩后？不错，正是。快请来相见。哎呀，想那快车性情古怪，他不见人呐。这便如何是好？如何是好？哎，有嘞，待我乱部略施小计，管教那快车去往淮南，顺说刘长。只是我等必须亲至他府。好，叫马伺候。哎，这就不必了，转过一条小巷便是。我等还是步行前往吧。好，如此，张灯伺候。大家瞧不瞧，过巷闻香。来到快也城府门旁，来此已是快府。好，来到快府。好，带我叫门去。嘿，我说里边有人吧，走出一个来。从前王侯府，如今尹氏家。我说这个外头谁叫门呐？里边听着圣旨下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且圣旨下呀！
如今又有圣旨到来，我岂能甘负履当？有了，家园过来。在。对衙之人去世，老爷染病在床，行动不便，请守会成命。后老爷病体痊愈，再亲自日朝复命。对他们去讲。是。待我来听上一听呢。我说外边听着，只因我家老爷染病在床，行动不便，请收回成命。后我家老爷病体痊愈，再亲自入朝复命。实在是的不亲不民，迟来再讲一遍呢。啊，说这么清楚，还得，哎，我呀，把门开开，我出去说去，我，哎，来，哎呀，我把门开开，我出去说去。哎呦，原来是几位王爷。只因我家老爷染病在床，行动不便，请收回成命。后我家老爷病体痊愈，再亲自入朝复命。此话是哪个讲的？哎，他是我家老爷说的。你家老爷今在何处？他在这儿呢。哦，天尊，大人请。列公因也至此，有何见教？大人呐！日记后八文传，出使刘长杀刘元，但是不幸遭其变，相逢快公走淮南。哎，老快爷，此事非你不可呀！哦。果然是中了我判官，并有冤国在其间，一定是乱不老儿把我牵，叫我一人去闯难关，低下头按判官，那他们人一同走淮南。启禀二位千岁，想那刘长性情高傲，微臣一人前去，恐难顺势。向光武军力坐车，所至多谋，虞后乱拨，能言会道。我三人同去，大功必成也。好，我等一同前往。慢着，你先坐下，嘿嘿，老快爷，这边来吧。嘿嘿，我是。哎呀，想那刘长不过是个年轻的小孩子，你一个人前去，三言五语的一说就成了，干嘛还买一个饶上俩呀？怎么？听乱公之言前去顺势刘长，容易得很。容易得很呐。好，既如此容易，就犯乱公一人前去顺势，
我们在此听候好音。你看日何望？怎么着？我一个人去？不成，还是咱们仨一块儿去吧。全是那不是啊，他人多主意多嘛。但不知几时前往？事关紧急，急送为妙。好，既然如此，且等明早，我三人同往华阴便了。相逢立功淮南道，粉身碎骨不辞劳。我见刀被他抓着了，乱风啊！你夸罪的大夫们要出招。军中安为先，臣上其下，把令传。安，淮南王帐下中军官金还。奉命镇守淮河营，今当孝千岁伸张之日，这军士们，千岁即可伸张这刀枪。要我明了，这开甲。要我先明，有人前来速报之。好了。
快爷，来到淮河营了。怎么来到淮营了？来到淮河营了。啊，乱公乡亲同胞，咱们仨一块儿来的，怎么单叫我一个人通报啊？你吃的旨意总是你去呀？怎么着？我出的主意就得我去，总是你要去呀。那好，我去就我去。我说里面有人吗？走出一个来。呵，你说的这是什么呀？去，找个会说话的出来。不如，有请大中军。何事？有人求见。带我看得来。原来是个老头儿啊！老头儿啊！我这儿不玩活球儿啊！我此何事？去，对你家小千岁去说，就说长安来了3位老臣，有大事密禀，快去！拿来什么呀？禀帖。坏了，没带着。老快爷，这边来吧。他跟我要禀帖，我没带的呀。怎么禀帖未带？没带着。无妨事，带我相请。瞧你的。对你家千岁去世，从长安城中来了3位老臣，要见你家千岁，禀帖未带，快去通报，快去！这样慢腾腾的。老快，这么说成吗？这也算不得什么。真有你的啊！三老听着，千岁有令，命你3人分作3班，报门而进。你要仔细了啊！你要也有我。都什么威风杀气？淮南王他把令传下，传着3班的去见他，分明是先把虎为杀，不由得我臣下不有什么事？有点内急。什么叫做内急？就是娄闪去。何谓娄闪？这么大的蛇面猴人娄闪懂不懂？不晓得。就是拉屎去。这生死的关头，不准你去。怎么不能去？不准你去。不叫啦！
常来信儿刚顺着常来你之王，人所欲为我商量，人成。淮河小霸王，淮南王刘成，适才中军报道，由长安来了3位老臣，要面见孤王，有事密禀。这中军听令，摆下强兵见阵，叫他们分作3班，报门而进。你要一鼓传呐，你闹一鼓传头班，得令，架起刀我们。船头班来！忽听一声传的头班，挺胸扎背走向了前，小刘长摆下了刀火前。要我尊称难上难，老臣叩见千岁。下跪何人？光武捐礼作称。哦呀，原来是我父王托孤老臣起来，谢千岁。由长安至此面见孤王，为了何事？老臣有桩故事与千岁有关，特地前来，是与千岁知道。有桩故事与孤有关，正是。你可记得清？记得清，想得明，想得明。好，你就一鼓。千岁用兵。老臣这桩故事说的是刚皇灭了项羽之后，走开还朝，路过常山，思念功臣，调集赵王张儿，见其美女赵氏，生的是天姿国色，将她带回宫去，封为相公娘娘。不上数月，相公娘娘身怀有孕，不料彭越造反，刚皇御驾千人。那时相公娘娘上前奏道：“啊，万岁，妾身将要生养，但不知命何人收身代劳。”刚皇在马上用鞭一指示道：“
就命正宫李国泰收人大人啦。高皇一去数月未归，相公娘娘是堪堪临盆。那时正宫李国泰定下斗计，与他送去3件礼物。哪3件礼物？龙须菜、定心堂、天鹅蛋。哎，分明是好意，怎是毒计呢？哎，是什么是好意？分明是渐渐有毒。相公娘娘本当不用，怎奈大御小宋又不得不用。待他生下一家小千岁，便用下了此物，那世界可怜呐、可怜呐！相公娘娘怀抱小千岁的龙体，痛哭了一场，他就一命归天了。相公娘娘死得惨，空留有为之在人间。听你言来语去，这家小千岁莫非是孤王不成？今日你猜得明不？怎么想？你猜得明不？好不到！天也来怒骂那堂，我也巧一马孤王，变得怀孕胡乱讲，本懂是非虽非常，来瞧我气。后方方，有才。再传二班就见孤王这里传二班来耶！我们摆下刀枪担当。明黄花哥好不怕杀人，站立在阴的门永不真，两眼混的话我就看把人。千岁命你抱门而进，你要仔细了哇，你要打定了把我们
心对劲，此一番进了去，怒到了他的心。那世界推出了那辕门以外本把不进，我的老逼他归了阴。打说怎么让我就钻到我这虞侯栾布。呀！又是我父王托孤老臣，刘长安至此面见父王，为了何事？请问小千岁，是才见绑定何人呢？光武勋一坐车，因何将他捆绑？他信得怀孕，胡言乱语，今被上囚。但不知他说些个什么呢？他言道孤是相公赵娘娘所生。怎么着？他说你是相公赵娘娘所生，那就是赵娘娘所生呗。他又是被当今吕国太抚养。怎么着？他要说是被当今吕国太抚养，那就是吕国太抚养呗。他说是，那就是。他又是不是呢？他要说不是啊，那就不是呗。大胆乱布，信得怀孕，随即应变，真可谓老而不死，实为色。小千岁，有道是君则臣，臣也当则君。我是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之也。大胆乱布，信得怀孕，胡言乱语，推迟斩了。慢着，我乃托孤老臣，你斩我不得。斩不得。斩不得。孤求要求什么？求？动吧呢！三军的有斩的好，还是求的好？求的好。哎呀！是什么求的好？分明叫你这老儿多活一时，与我抽起来！哎呀，坏了！听说一身伤8个人，吓得乱了不我心对劲，让我上那么快救命啊！老快来也！不用分血就上了8个身子，我3人早有2我上了我困，这救命全仗你一个人呐！
来见他人呐，别埋怨了。这也是你耍年华，自得其的把文银。要求求你是好门，临天到命呐！我不管，别不管了，别不管了，快来，老管，老管呀！我都出了汗了。传横千人来，略等一等，答应我去见得了他。是命怕日辰，但能愿他是动了他那严寒之心，也不枉我三人千里迢迢走怀疑，我们同来同行呐。全凭我三寸舌，才拜中权臣。王快来！你进去也得留着点儿身呐。晓得了。低下头来暗思忖，怎样说动就把他引。且是二老元臣举意上求，我此番进去，若是他不到，一来严寒江山无以为求，二来断送我三人的性命。臣，哎呀，臣。我此番进去，与他一个万世不公，傲慢不屈，用言语激动于他，在所道了。我将旨意来拿问，一冒铁胯见他人，两旁我前
大战何人？幸快名次之文通，高皇风阔，一次不战士兵后，就是我啊！哪个问你的关系？高皇风过是不得不讲。你进得淮阴，可知王法？王法之国，我晓得礼传经呀！好问，岂知王法礼？自古臣子见君就有24败，3败9扣，4七8败，方乎道理。你今进得淮阴，衣冠不正，横为弑君，是乎大我理？不错，不错。凡为臣子见君，原有24败，3败9扣，4七8败，是方乎道理。你是高皇的爱子，我是先王的老臣，况且我日前乃高老封侯之人，来到此处，乃以可为，你就该下为迎接。那时节，我必然恭恭敬敬行其君臣大礼。你日前昂然上座，诺莫相视，全无礼节，反倒我老快不参不败。正所谓不君则己，自君则人呐也。他那里言让我问，我这里大便不吃身，本等一他东本横，本乃螳螂王家千年埋苍苍的老臣。此时让人心头恨，才愉快吃寸命。快吃！孤不计较于你，有长安至此面见孤王，为了何事？那乱不离坐车，他二人经营何事？他二人进得淮阴，胡言乱语，今被上囚。有人在提起此事，故事定斩不赦。怎么？听你之言，那乱不离坐车已然上囚了吗？便宜了他们呢。嘿嘿，是什么便宜了他们？依我看来是改造雷达。哪个改造雷达？就是你。慢来慢来，不必心急，请安坐。我有几句言语，待我说与你听。讲啊，你且听得到。那乱不离坐车，乃是你父王家下托过的老臣，从长安至此，不过为你留下江山社稷而来，使的是好好的款待，使的不是也要送回长安。你日前将他二人上囚，有日求了高皇一般，岂不是改造雷达？大胆
但快车进得淮阴胡言乱语，你该当活罪呀！你为何发笑？非我发笑，我话道我有什么罪名？你如今偷听三行大罪，你可知道不？孤奉命镇守淮南，保卫疆土，何罪之有？我问你之意。之意，好，我来问你，你前者兵发陈高，为了何事？捉拿我叔父刘渊进京问罪。你叔父刘渊他有何罪啊？他要夺取汉室疆土，还是不罪吗？你叔父刘渊今年多大年纪？70有3，可有后代？8次无后。赵王，像你叔父刘渊幼年的时节，跟随你父王东荡西驰，南征北剿，那时节不增江山，不夺社稷。如今70有3，发死无后，反来增江山夺社稷，难道是他带到棺材里面去做不成？嘿嘿，可笑你不明道理，不辨是非，单听吕后片面之言，乱杀刘氏宗亲，见着你叔父刘渊提枪就刺。你叔父刘渊把我之枪头，对天叹曰：刘家吃了不孝之子，痛苦先亡一场，拔剑自刎。是你不念前科入，反来之法术，其罪一也。好，这一罪孤暂且忍下。我问你侄儿，好，我来问你，你父王严家，你因何不登基？事故年幼。你几岁封王？7岁封王。几岁立都？9岁立都。镇守淮南一生2年，共计算来20余载呀。赵王，像你7岁封王，9岁立都，镇守淮南12年，共计算来有20余载。你既不登基，又不接位，就该发下龙票1张，去至山东，请回9000岁，大家当殿商议，谁在殿上为君，谁在殿下为臣，是方合道理。你如今做又不做，让又不让，叫那吕后在长安城中是陈骨倒挂，眼看严寒江山，要断于吕后一人之手，其罪2也。好，臣2岁孤也忍下。我问你这3。这3，好，我来问你，淮河两岸的老百姓是古来有的呀，还是新有的呢？古来有的。不然，是新有的。古来有的。什么？古来有的？好，我再来问你，你父王在九里山与八王交战的时候，那是这是先有你呀，还是先有我？自然是先有你这个老儿。赵王，既然先有我不知道你是怎么晓得的呢？你知道？好，你就讲。我是自然要讲。想当年，你父王在九里山与八王交战的时节，淮河两岸的老百姓被八王杀的是干干净净。后来你父王灭了项羽，奏开而回，
打从淮河两岸经过，见那里无有人烟，去至江下，调来3700余户，每人赐木犁一张，耕牛一头，对百姓们言道：养子不当差，种地不纳粮，众百姓敬你父日天神一般。你如今新的是霸王兵，走一尺灭一尺，不来其父之反来三不得，其罪有三，你还有何话讲？快使他把3岁论，日暮方醒愧在心，提梦下为一公儿情，刀枪撤去，刀枪撤去。快是会儿老臣，如今忙把二老请，二老射回来。相信快也吃罢功臣。不战之恩，不义是鲁莽，二老莫怪，请坐。千岁谢兵以往之事修改法品，致律复汉的才是。此之荣古司之在所计较，请3位老先生暂回长安，听候佳音，必有定夺。既然如此，也只好如此。也只好如此了。从军过来。被半副乱驾，将3位老先生送至淮河营。司令，乱驾走上。乱驾齐备。 3位老先生，故不远送了。谢千岁。
半步乱叫牌，你看这一场荣耀非神仙，自己逃生我好见，是这样不成办呀的事儿，哪一个大胆敢相信？摇摇牌呀牌，我吃先是不愧这边的后我名不虚传呐！快是大胆趁了蛇鞭，好似玄火胆包天，低下头来俺那4年啊呀！猛然怒火到胸间，快吃老儿一丈口巧神能，故反送他半副乱驾，岂不仗了他人的威风，灭了自己的锐气？哎呀，我有了，我不免将他们唤回，与他们点厉害，叫他们知道淮河营的威风杀气。来，有将三老召回来。三老召回来。不仅有把三老还，这回今天要玩完的。二公，适才将你我送至淮营，日今召回，其中定有缘的故。我老快人，你此番进去要把你那嘴儿放得乖乖的，不求半副乱驾，只求平平安安回转长安。你看嘚儿是不嘚儿啊？哦，事到如今也只好如此，只好如此了。走啊，走吧，走吧。大人一同唱明安，见了千岁便开言。千岁为何将我等唤回？唤回你等非为别事，自古哪有臣问君岁之礼，分明有些傲上。臣此见君古来有之，何言傲上？古来有的。古来有的。你哪里知道许多呀？哎呀，我活了7、80岁，自然比你知道的多些呀。你知道？好，你就讲。听得到。昔日有个楚霸王，刚愎自用，性乖张。不听范增忠良情，后来自刎在吴江。良药苦口利于贫，忠言宁儿惹祸殃。
为君许特范公相，时辰傲上，理不当。呀呀，呸！是什么当与不当？我就要杀了你！你要杀哪个？杀你！怎么？你要杀我？哎，你要杀我，却也不难，只非用金高银簇，举动皇陵，将高皇的玉体抬到怀印。你跪在你父王面前说道：“启禀父王，儿臣家下有一个不大不小的官儿，他名叫快迟，他不听儿的约束，儿要杀他。你父王若能开口，你便杀他；日期不然，是哪一个干臣？”呀呀，呸！哪有人死能复生？朝啊，哪有为死不认亲？哪个不认亲？就是你。怎么讲？就是你。查！哇！不动！当将三老上了我困。三老来送困，要他先斩我天子春。参见千岁，卿家进为何事？请问千岁为何要将三老问斩？他三人尽得怀孕，胡言乱语，今被上囚，有人在提起此事，故事定斩不赦。但不知他们想些什么。他们言道，故是相公赵娘娘所生，被当今吕国太抚养，胡言乱语，其情可恼。哦，原来为此。请问千岁，旁人足下，举身视之，千岁只有9指，可是么？不错的。那只无疑的了。千岁果真是相公赵娘娘所生无疑的了。吾凭之言，故不信了。皇家总卷写的明白，岂敢欺君弄假？好，到来送卷证明此事，故方可生信。且慢，无故调卷，恐过太深矣。依你之见，依臣之见，先将三老赦回，然后我与三老一同去往长安，一来设法盗取总卷，二来将三老送回。千岁，你看如何？哈哈，分明是解脱三老之计。等他三人回到长安，一顾闭门不见，你倒是与不是？微臣家眷现在怀疑。千岁若能盗取总卷，证明此事，你便怎么样啊？也罢，到来送卷证明此事，估计可发兵助力扶汉。千岁就该将三老赦回。先生大哦，是，将三老赦回来。大人，三位老先生受惊了。大人，莫非千岁一面以往之事要发兵之旅赴汉的吗？
若能到此总卷证明此事，他便知履服我好。哎呀呀，若得如此，严寒之心呢？一同面见千岁。请。谢千岁进献礼事，不战之人。故一时鲁莽，三位老先生莫怪。后面备酒与三位老先生压酒。怎么着，小千岁？啊，你要请我们喝酒吧？正是。我这儿谢谢您了啊，老奎人。这边来吧。刚才说绑就绑，现如今又请咱们喝酒，这里边可有个名堂。什么名堂？这叫打一巴掌揉一揉吧。起巧了。
苦来多少英雄恨，化作凌霄破战红。安全，只许后6章。汉室宗亲，国家之事。如今太后摄政，命安统领禁军，护卫宫廷。不想吕氏专权错乱，只恐严寒，又何与家有之祸？思想至此，毫不伤感。人
再做商量。参见知悉后。夜已三鼓，二公到此何事？国太大封律师送亲，君后可知否？此事真到了。明日在未央宫大宴律师宗亲，君后可知晓？明日在未央宫大宴律师宗亲，此事真到了。昔日高皇有言，非刘信之不能封邦。如今那吕后大封宗亲，君后为何置之不问呢？岂不知天下安，宰相调和，天下危，将相用命。如今只要我等同心协力，天下从有变乱，何足鸟矣？君后差矣，如今兵权已在吕禄、吕产之手，君后若不设法节制，严寒江山，就要断送吕氏之手。二公之见，君后已有除去大吕后，我等尽心辅佐汉室。二公有何计教我？明日在未央宫大宴吕氏宗亲，君后可创席而入，陶冶检修灵官。若有机会，将那吕氏宗亲斩杀1、2人。也叫那吕后之我严寒有人，君后你干是不敢呢？好啊！只要二公只按一臂之力，大功可成。看天色已明，二公且在午门后心变得了。连看家一律要是水火一样，我去那全天白有啊
皇娘，大爷吕氏宗亲特来知悉霸占。哀家今日大言吕氏宗亲，你乃李家女婿，何不日夕同饮？臣乃强叔也，不会10万之约，只会君临行酒，三无推败之人，不知尊意呀如何？哦，听你之言，莫非要逃过监酒令官？臣那是。好，此儿宝剑一口，陪在身旁，以为监酒令官。谢皇娘，转来，在今乃宗亲同庆，只求一罪之落，不可任意而行。领旨列拜王后。今日太后大宴吕氏宗亲，命案已为监囚令官，先有一言奉阿干。知许后请讲。今日作戏，宜要规矩，普准落诏。我等不敢不造，请问彻儿。二要进罪，普准推背。我等不敢推背，请问彻三。三要进坐，普准讨息。若有违犯者，休怪案本领官无情也。国太卿。我肚子疼，不成，我得方便方便去。哎呦，我也得方便方便去。哪里去？怎么方便方便去。本领官在此，不准淘气。嘿，你兼你的酒，还管得了别人拉屎撒尿吗？是啊，岂不是就令打死军令？有何为证啊？宝剑为凭。宝剑，难不成你还敢杀人吗？怎么讲？你还敢杀人呐？大胆！俺方是奸情暴力，日长于哪里？而这能区区衙门，竟然不遵。东泉街现在衙房，咱儿媳离
在宫中擅杀宗亲，若不念你平日有功，定当治罪，与我出宫去吧。谢皇啊！谢皇娘不将那罪xử理公平。怕不完啊！哎呀，国太呀！那刘璋擅杀宗亲，为何将他饶恕？亲家哪里知道，哀家有言在先。此事无意加罪，后得机会而杀之，以报此仇。臣启国太，那刘璋不足为患，唯有淮南王刘畅，他乃赵娘娘所生，宗权之上，写得明白。倘若有人泄露，刘畅造反，屡试为宜。以你之计也。依臣之见，将那宗卷用火焚化，与他国实无退呀阵。宗卷何人掌管？西太御史张苍掌管。尔等出宫去吧。领旨。内侍有。宣谕是张苍上殿。遵旨。国太有旨，御史张苍上殿呐。领拿旨。千岁，宣臣进宫有何旨意？宗卷之上，哀家有一事不明，取来观看。领旨。内侍有。少时宗卷到此，看我颜色行事。遵旨。手捧皇家卷，国太龙目观。宗卷呈上。亲家护卷有功，此情斗酒郎下去饮。谢国太。待我先把天地。内侍将宗卷用火焚火啊！呀！
人。千岁。哀家无知，进宫何事？臣启国太，臣正在朝房修本，见宫中火光一闪，特地前来保驾来了。乃是哀家何分宗眷啊！国太何分宗眷，敢莫是要吞？休得胡言，持宫去吧。小莲殿，不该拿来献君的钱。国太有旨啊！倘若怀风发人的马，
请了，请了。咱们奉了相爷之命，捉拿犯业之人。你说这初犯业、误犯业，哪儿有拿着灯笼找犯业的呀？嘿，伙计，听我跟你说啊，咱们这就叫奉命差遣，概不由己呀。正是，相爷把我差来到十字街，红灯高挂起，专等犯业的来。哎，我说有犯业的上这儿来呀！哇！淮南奉了有之命，到去中卷走一程。伙计，这会犯业来犯业，不会犯业别来犯业。要是犯了业呀，先见都御史陈爷，然后送到有司衙门，责打40大板，他是一下都不饶啊！可真够厉害！可不是啊！哎呀，才知听他二人之言，莫非那陈平又在弄鬼？有了，我不免假装酒醉，混进相府，再做道理。不吃酒来假装醉，混进相府见酒情。你们拿着什么？拿着犯业的了。拿着我犯业，便怎么样啊？去见都御史陈爷呀。干么是那陈平？要叫相爷。我不是外人。那是什么呀？我是他的外男。冒认官亲，你呀，你接嘴巴吧你！带上吧你！哎，带着走，带着走。嘿，跑这儿冒认官亲来了。嘿，哟，到了，伙计，你看着他，我通领一声啊。好嘞，有请二爷。何事？夜不守交差。后着。是了。有请相爷。何事？夜不守交差，传。夜不守觐见。哎，是了。叩见相爷，小的拿着犯业的了。哦，怎么拿着犯业的了？正是。家园有赏他银子一锭。很谢相爷。哟，伙计啊，你乐什么呀？相爷赏了一锭银子，咱俩平分。哎，那不成，那相爷赏给我的，凭什么分给你呀？不分是吧？啊，哎，你看好了啊，我进去再领一份去。你去吧。回相爷的话，我们拿住犯业的呀，他不是外人，口称是您的外男。我们的伙计呀，打了他一嘴巴，还踹了他一脚。哎，这里边啊，可没我什么事儿啊！老夫的外男也是你们打得的。家园有将银子追回，红了出去。是。啊，出去，出去。吵啊，闹啊，分呐，要啊，要什么呀？要什么没什么。走吧你，别挨骂了。待老夫看得来。好罪呀，好我罪。哎呀，且知我看此人身上并无酒气，口称好罪，莫非他是田子春？待我冒叫一声。那旁来的敢是田？你看时辰。哦，田大人，丞相爷，快快请进。请。哦，待我与你去了下来，请坐。啊
家田大人为何口称是老夫的外难？常言道，光棍不吃眼前亏呀！好一个光棍不吃眼前亏呀！不在淮阴侍奉有之，到长安做什么来了？奉了有之之命，到去总卷来了。唉，可惜你来迟了。怎见得？总卷今早背过台，在宫中用火焚化了。呀！听说总卷被火焚，不由自春吃一惊，低下头来暗思忖。忽然你记想在心，邱总卷，我也不回去了。啊，你不回去，志在哪里呀？我就只在你的府中。哎呀，国台问句，多有不便吧？呀，呸！限你3日之内有了总卷便罢，若无总卷，定将你全家诛戮。呵呵，这是你教我犯的好也。好像老夫我犯了他的业了。哎呀，且知方才听他言道，3日之内无有皇家的总卷，要将我全家诛戮。哎呀，这便如何是好？有了，只是我也要拉上一个垫背的。家园过来。有，那我明天请张苍大人过府一言。遵命。家园，有张灯呢？哦，臣在府中愁难解，臣凭有我天，请我来。臣凭老儿请我过府一年，我二人以殿为臣，哎呀，并无有什么来往啊。是了，想是今早在宫门言语得罪于我，请我过府与我赔过礼儿。老乡爷，你偌大年纪，哪个还来怪你？事已至此，只得一往。家园，有上灯呢？啊！家园上灯，马路飞。相亲成平，应非虚。
杯，哎是不是？哎，好好，哎，老爷，啊您这酒可要少饮点儿。我晓得。哦，张长了你呀，幸福啊！里面为婚人亲亲，张玉在儿堂用木灯，只见陈平银杯许。哎呀，才知陈平老儿请我国父饮宴，他为何在那里似真似隐？哦，是了，想是等我几杯，多饮几杯也是有的。有了，我不免探搜一声，他必然下为引荐于我，就是这个主意。哎，听见了，嘿嘿，下位来了。人在府中把宴摆，府外来了张玉太子。老三爷不敢当啊！哎呀，国王的神灵听哎呀，开老三爷不敢当啊！新的相国台，报天与我将我在口把头，头身起，我看张儿长他整起来。酒心不足，再饮几杯。哈哈，我道他下为引荐于我，原来他对天表他是严寒的忠良。哎，你是严寒的忠良，我张苍就不是严寒的忠良了吗？嘿，你表，我也表，要叫大家都来表上一表。双膝跪在地尘埃，国王的神灵听开怀。我若有心呢，将我抬，老天与我将火在口把头，口身起，问臣下也宽台。啊，老相爷，下官来了啊！张大人，一夜国父，敢莫是那老夫的弊病不成？慢来慢来，你是哪天请我来的？何言弊病二字？哎呀，不是张大人提起，我倒忘怀了。哎呀呀，有这样请客的吗？哎呀呀，杯酒不齐，来来来，只有半杯残酒，你把它去了吧。老相爷，这斗酒饮不知紧要，为何泼在下官的肩上？我这酒是严寒忠良取的。你是严寒的忠良，难道我张苍就不是严寒的忠良了吗？怎么你是严寒的忠良？我来问你，官居何职？西台御史。所管何物？皇家的宗权。拿来。什么？宗权呐？宗权被国台用火焚化，还是老相爷你报的本呐！呀，呸！我限你3日之内有了皇家的宗权便罢，若不然，定将你儿全家之路。哎呀！
堂相府，这样大惊小怪，家园与我红啊！与我打红了出去！哎呀！家园，起来走啊！走！他限我3天，有了皇家的总权便罢。若皇家的总权要将我全家吃了，哎，不免拜谢老王，血路之恩啊，寻过此情了。张唐两旁为爱臣，拜谢我只得绝路根。罢。一把钢刀啊，向上滚啊！哎呦！这明亮亮的钢刀留下杀了人。我差泪在前庭呐，高声叫啊，夫人，下官在此寻死，你要来拉一拉呀，扯一扯呀，啊，哎。巧了失身的酒不饮，舍不得娇儿啊，莫道释放了家。儿啊，为父的在此寻死，你要来劝一劝呐，扯一扯呀，啊，哎，我这奴才哪相吞呐，人活不对总是死，不日已死了缠身罢。
陈平老儿他限我3天，有了皇家的总权便罢。若皇家的总权要向我传家来了的好。爹爹为何这等模样啊？小小年纪不问也罢呀。有道是朝中有事君臣商议，家中有事父子商量。爹爹生于孩儿，大小也好拿过之意呀。是啊，老爷，对他施命也好拿过之意呀。对他讲得的，讲得的。哎呀儿啊！陈平老儿请我国父饮宴，哪里是国父饮宴？他与我要拿皇家的总权，那总权北国台用何分化？那陈平老儿限我3天，有了皇家的总权便罢。若皇家的总权要将你我传家之路。我倒为了何事？原来嘛是桩小事。怎么？是桩小事。小事。好，你进前来，你进前。好奴才。老爷，他去远了。儿啊，你不要跑，为父的舍不得杀你哟。之路，这个奴才会说是小事？有这样的小事吗？哎呀，夫人，这个奴才被我吓糊涂了。哪本故事唐突老夫？故事也罢，总卷也罢，爹爹必须要看过明白。是啊，你要看过明白。怎么看得的？看得的。好，看呐！小奴才陪我担下梦，那本故事当传颂，是不是从头喊叫一声夫人？你当真红啊！告诉亲人。
在此则甚呐？在此看卷呐。哎呀，怕是做梦吧？哎呀呀，满天星斗，红灯高照，一家在此看卷，不是做梦。哦，满天星斗，红灯高照，不是做梦。不是做梦。好，夫人长的。哦。高了，爱些。哦。哎呀，又特矮了啊！高了又高，矮了又矮，你叫我怎样的长法？这长得那要齐美呀！哦，长得还要齐美哎呀，你少着我了！哎呀，你爹，哎，要着急，孩儿长得啊，木儿长得，孩儿长得，好，木儿长得。夫人，你偌大年纪，长得那都不如我儿啊！笑了。八天在这路途中，头排血的汉高宗，玉空娘娘是真功，三步路远有排位，关东狮王也有名。中原看到了第七步，刘长本了去那赵飞神。儿啊，宋娟被国太分化，这是哪里来的？爹爹有所不知，只因贵为年间，爹爹身染重病，命儿看守宗卷。而看到第七部第七篇，见相公赵娘娘死得可惨，故儿誊写一部，以防后患。哎呀，只有一件不合律啊！哪件不合律呢？皇家的玉玺怎样打在上面？而我一时聪明，用黄蜡雕成玉玺，真的上面原有一孔，假的上面么，再打上一孔，与他过真假难辨。国太用何分化的？乃是假的。这呢？历代的老宗卷，老宗卷，老宗卷，老捕头，老捕头啊！哎呀，这才是我的好儿子啊！好夫人，照这样的儿子，你与我多养上他几个。哎呀，取笑了。有了中卷，我要招纳过陈品，烈烈轰轰大闹一场。老爷不去也罢。不用你管。家园长得呢？此地妇人吃苦闷。家园啊，宗卷呢？葱蒜呢？哎呀，皇家的宗卷，宗卷我没瞧见呢。啊！快去找来！快去找来！哎呀呀！哎呀，哪儿去了？夫人，哪儿？我的宗卷呢？老爷，你拿走了？哎呀，我浑身拿了去啊！你拿走了啊！哎呀，快去找来！快找！哎呀！哪儿去了这？这是什么？
哎，拉错了，哎，拉错了，起来，哎，太错了，今儿哎，我打死你这个奴别才！别打呀！这真是家员，啊，总卷呢？重算，哎呀，总卷，针线呐，皇家的总卷不总卷我没瞧见啊呢。！你快些上来！你在哪儿的事儿啊？快找！哪儿去了呢？老爷，您瞧这是什么？有了总卷，我怕何人呐？小手不说，我在大手中来到相公，等候了。哎，是喽。他问无言，我就答应承。张苍这个老儿回得家去，不是悬梁啊，就是自尽呢。他倒先坐下了。张苍，你怎么连个大小品级都不分了啊？太平年间可以落一个大小品级，这离乱年间我作何妨啊？嘿嘿，我也不计较于你。拿来什么？总卷呐、你要几部？只要一部啊。哪怕你要10部8部，拿去看来。这老儿被我吓糊涂了，那本古诗扛托于我。古诗也罢，总卷也罢，你要仔细的看来。我倒要看个明白。哪怕你不看呢？高足旗再配风。哎呀，张大人，这是总卷呐、这不是总卷啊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卷宗。哎呀，取笑了啊！张大人，请来上座。有了总卷，请来上座。这也不分大小品级了。哎呀，张大人取笑了，请来上座。总卷今早北国台用火焚化，这一步是哪里来的呀？老乡也有所不知，只因归位年间下官染病在床，命小儿看守总卷，使他看到第7部第7篇，见相公赵娘娘死得可惨，故而誊写一部，以防后患。只有一件不合律。
哪一件不合理？皇家的玉玺是怎样打在上面？哎，那是小儿一时聪明，用黄料雕成玉玺。哦，真的上面原有一颗，假的上面又打上一颗，与他国真假难辨。今早背过他用何分化的？那乃是假的。这一步呢？历代的老宗卷，老宗卷，老捕头，老捕头啊！但不知琳琅公子今年多大年纪？19岁。哎呀呀，19岁就有如此大才，日后定是持将日相之位。实不瞒老乡爷你说呀，想来我那个儿子们，必有你这个位分。好意奉承他几句，他倒好气高来了。我自有道理。张大人，你好啊！我好啊！你好大的胆啊！你父子在家私抄皇家的宗卷，又私刻皇家的玉玺。走，哪里去？与我面见国台。哎呀，我有词汇。呀呸！你父子在家私刻皇家的玉玺，又谋夺国台江山之意，你还有什么策？哎呀，我看你是好高，我好高。你看糟糕不糟糕？有了宗卷，我就该走去。我有好的是什么高啊？这是我自找没趣啊。有了，不免上前陪个小仙也就是了。老乡爷，下官于冒犯得罪了乡爷，与乡爷赔礼。呀呸！你父子在家私刻皇家的玉玺，有谋夺国台江山之意，你与我坐上一个椅就完了。也特亲了吧？我与他坐上一个椅，他还嫌亲。莫非要我下一传礼？一点微臣，贵何方？待我相见。老乡爷，下官于冒犯，我这厢跪下了。下跪何人？张苍。跪在老夫的面前则甚呢？得罪了乡爷，与乡爷赔礼。我来问你，你怕我不怕？我怕了你了。你怕我，为何不打哆嗦呢？你快请。哎呀，老乡爷，你这是做甚呢？我与你做耍呀！哎呀，耍出汗来了啊！天时不早，张大人回府歇息去吧。告辞了。此别乡爷吃苦闷。慢来，想这宗卷乃是我张苍所管。陈平这个老儿累累与我要卷，莫非还会有人前来倒卷不成？哎呀，这倒卷的人儿是哪一个呢？我想起来了，有知家前有一家臣子，名叫天子春，此人颇有肝胆，莫非此人前来倒卷不成？嘿，陈平啊陈平，无有此事便罢，若有此事，管教你远离而退回。才遇乡也大话云灯，张大人为何取而复转？非是我取而复转，
总权乃是我张苍所管，老乡爷累累与我要权，莫非怀何有人前来盗权不成？无有此事啊！无有此事。嘿，那盗权的人儿我都晓得了，是哪一个？就是那天子春啊！他是怎么知道的？走，哪里去啊？面见国台。我有测绘呀呸！啊！身为首相啊，我藏无有此事，盗取皇家的宗无有此事啊！无有此事啊！嘿嘿，你看我好高不好高啊？你看糟糕不糟糕？有了宗权，就该让他走去，何故拿他取笑啊？哎，大家以典为臣，上前赔过礼儿，也就是了。啊，张大人，适才都是老夫的不是，喏，这厢有礼。大佩啊！身为首相啊，我曾见无有此事，盗取皇家的宗权。无有此事啊！你与我坐上一个椅就完了吗？啊！嘿嘿，你也快快的来吧！哎呀，我与他坐上一个椅，他还嫌弃，莫非要我原礼而退回？哎，大家居是严寒的忠良，贵又有何妨？张大人，适才都是老夫的不是。喏，我这厢跪下了。下跪何人？陈平跪在我的面前，此人得罪了张大人，与张大人赔礼。你服我不服？我服了你了。抬起头来看看我是谁？有罪不敢抬头。恕你无罪。多谢大人。这话了得！老相爷，快请起呀！哎呀，张大人，你这做什么啊？哎呀，我也是与你作耍呀！哎呀，耍出我一身汗来呀！张大人，你是怎么知道的呀？我糊里糊涂的这么一猜就猜着了。哎呀，倒被他蒙了去了。请来相见。张大人，请稍待，有请田大人。我来试张试他的大人胆量来了。拿进去。你这做什么？我试试他的胆量如何？胆量是好的呀。无胆量也不敢前来盗卷了。啊，田大人，宗卷在此，速速教育有之，请他即速发兵之吕服汉。只有诗信一封，烦劳二位教育刘璋，叫他照实而行便了。王有只见宗权速发兵王，知令奉赴燕山，重振家邦。
吕寇先吃玉玺，日若不然，杀进城去，鸡犬不留。儿啊！悲切请我把皇儿还，快将人马撤回南。国王并非你亲养，大国不难事，他是男人，你不该将他来命丧。岂有报为常？为何听信他人讲，无凭无据可还他？是什么无凭太荒唐？他是叫你看端详，错在江岸，换成长仓快来，张苍来也！我们下马赴长安，国太可曾怕为郎？要看风卷在这厢长你把宋卷刚升降，此次行行就念断枪。领军啊！我不得唤起八花将，勾起短剑断风枪。老王爷，谁在这地转场？李国泰，谁在这东有二当？关中狮王宗亲当地心肝，却必须三目洋洋，有人本事他身阳。顺风快马真流畅，清水快马领来将，日日复我汉。你的我在江岸打石江，此地富汉功非常。刘唐反命不上梁，一呼大怒而心长。刘长啊，儿啊！你母失系病死，并非遇害而亡，想你虽不是我亲身所养，千不念万不念，念在哀家抚养之恩，况且自盘古以来，哪有杀妻母哎呀！国太之人日夜讲，杀翅大动孤心。
使者。其右旁一位右坛，先向刘使者。其所旁一位所坛，列公以为如何？好啊！大家若思念高皇斩蛇旗之事，我张苍首先坐坛。我等坐坛，等坐坛。打开午门接驾呀！